原标题：中国历史上极具才华的四大奸臣，个个都有绝活。中国历史上有一类人叫奸臣，他们坏事做尽，遗臭万年。那么什么样的人是奸臣？明史认为，窃弄卑鄙，勾结祸乱，动摇宗室，屠害忠良，心计巨恶，终身淫贼的才是奸臣。这也不是没有道理，正如宠臣不等于权臣，小人也不等于奸人。不过对于这类人，我们要辩证的看，虽然他们做得多端，但奸臣并非都是无能之辈，或者说一无是处。事实上有些奸臣才华横溢，他们个个都有绝活，比如下面这四位。第一位是蔡京。蔡京，中国历史上著名奸臣。蔡京和王府 FU 童贯、梁师成、朱淼、李邦彦等一起被称之为北宋六贼，而蔡京就是六贼之首。这六个人贪赃枉法，横行霸道，为非作歹，弄得民不聊生，食人唱，打了桶铜罐，泼了蔡京，便是人间好事迹。据说蔡京此人天生长着一副奸臣相，凶狠狡诈，舞弄权术。蔡京曾是王安石变法的追随者，王安石遭贬，他又积极支持保守派司马光，受到司马光的赞扬。仅从这一点上看，蔡京就是个投机分子，谁在朝廷上掌权他就投靠谁。蔡京的确是又奸又坏小人，而且在宋徽宗面前，蔡京极力阿谀奉承，曲意迎逢，怂恿宋徽宗应该竭尽四海九州的财力来满足自己享乐。也更是因为他大兴花石纲，给东南人民造成极大的灾难，酿成了方腊起义，给北宋王朝沉重的打击。这不是奸臣是什么？当然蔡京最终结局也很惨，北宋亡国后，蔡京被流放到岭南，路上百姓不卖给他一汤一饭，最后在一家破庙里，饿得老眼昏花的蔡京吞着口水死去了，死后也没有棺木，被埋进了专门收葬无家可归者的鹿泽园中，也算有个交代了。可见他的奸当时就出名了。不过值得一提的是，蔡京这个人极具才华，他从小就是一个神童，据说他四岁的时候就能把《岳阳楼记》给背下来了，后来23岁的时候就进士及第，而且还是排名第九，他是宋神宗熙宁3年的进士。所以说蔡京实际上是一个学习成绩很好的人，后来凭借自己的努力和才华做官。而且蔡京还有一项更厉害的技能，那就是他的书法。蔡京在书法艺术上具有很深的造诣，他的书法自成一家。其实北宋书法四大家的苏、黄、米、蔡中的蔡就是指蔡京，只是蔡京名声太臭，后来才换成了蔡相。蔡京的书法就连恃才傲物的大书法家米芾都曾表示他的书法赶不上蔡京。有一次蔡京问米芾，当今书法谁最牛？米芾答道：“从唐柳公权之后，就得算你和你的弟弟蔡卞了。”蔡京又问：“其次呢？”米芾说：“当然是我了。”关于蔡京的书法，还有一个故事。据说有一年夏天，有两个当朝的官吏极为献媚，奉迎蔡京，不停地用扇子为他扇凉。蔡京一高兴，便要过扇子，在上面提了两行杜甫的诗句，没想到几天之后，这两个官吏忽然阔气起来。蔡京很好奇地问为什么，最后得知原来他们的扇子被端王花20000买走了。端王就是后来的宋徽宗。我们知道宋徽宗也是才华横溢的，在艺术上造诣很高，难怪二人能够成为好朋友。而在北宋晚期，20000相当于东京城一个中等收入家庭一年的总收入。第二位是秦桧。秦桧这个大奸臣我们太熟悉了，他恐怕是中国历史上知名度最高的奸臣。秦桧在南宋朝廷内属于主和派，奉行割地称臣纳贡的议和政策。第二次拜相期间，
他极力贬斥抗金将士，阻止恢复，同时接纳私党，赤足一己，履行大狱，是中国历史上著名的奸臣之一。而秦桧最有名的是诬陷杀害抗金名将岳飞父子，创造了莫须有的罪名。莫须有甚至成为中国诬陷和冤狱的代名词。不过秦桧跟蔡京一样极具才华，秦桧也是科举出身，25岁就进士及第，他的书法造诣也颇高，他写的一手好字，尤其擅长篆体。后来明朝史学家陶宗仪称其字颇有可观。更值得一提的是，现在流行国人每天都要用的宋体，据说就是出自于秦桧之手。据说当年秦桧在处理公文中发现这些来自全国各地的公文字体不一，很不规范，于是潜心研究字体，决定实行一种标准，最后选定了宋徽宗的瘦金体。秦桧在其基础上创出了一独特字体。后来秦桧创造的这种字体被皇帝发现后，在全国广泛推广，以至于这种字体逐渐演变为印刷用的宋体。赵佶的瘦金体和秦桧的宋体一脉相承，以致有人说宋体就是瘦金体的印刷体。事实上直到现在，宋体仍是应用最广的字体。不过对于此事历史存疑，有人认为不是，也有人认为是，主要原因是秦桧是奸臣，所以才没有把秦桧的这种字体命名为秦体，而叫宋体字。孰是孰非，我们不得而知。不过秦桧对书法具有很高的造诣是毋庸置疑的。第三位是严嵩，这也是历史上鼎鼎有名的大奸臣。事实上严嵩本人并没有什么当官能力，他唯一的能力即使唯一意味上窃权罔利。他踏入官场以后，实际上只做了四件事情：一是媚主，二是整人，三是弄权，四是索贿。严嵩这个人十分贪婪。公元1565年，嘉靖44年，严嵩被抄家后，共抄的黄金3万多两，白银200万两，相当于当时全国一年的财政总收入。此外还有田地上100万亩，房屋6000多间，以及无数的珍稀古玩。名人字画，出身贫寒的严嵩肯定不是继承的，所以只可能是贪污受贿得来的。所以严嵩是有名的奸臣贪官。但值得一提的是，严嵩也极具才华，他自幼聪颖好学，5岁在严氏祠启蒙，9岁入县学，10岁县试拔擢超群，19岁中举，25岁殿试中二甲进士，进入翰林院。所以严嵩其实是一个不折不扣的好学生、优等生，而且从小就是神童。当然严嵩能够成为嘉靖皇帝的宠臣、炙手可热的权臣，跟他的独特技能莫不相关，那就是他善于写青词。当时嘉靖痴迷于长生不老之术，习以青词向上天祈福。青词并不好写，那是一种附体的文章，要求能够以极其华丽的文字表达出皇帝对上天神灵的敬意和诚心。巧合的是严嵩的青词写得极好，据说当时满朝文武只有严嵩一个人写的青词能让嘉靖皇帝满意。后来时人积为青词宰相。第四个是和珅。和珅这个大贪官就不说了，人尽皆知。事实上和珅本人才华横溢，他并非后人传说的那样不学无术。和珅列传中说，和珅的记忆力惊人，聪明决断，办事利索，多才多艺。乾隆在平定廓尔喀15功臣图赞中特别提到和珅精通满、汉、蒙古、西藏4种文字。所以说奸臣通常都是宠臣，而宠臣肯定有特殊技能，不然不可能获得皇帝宠爱。因此对于大奸臣我们要辩证看待，不能一概而论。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